Wait.中间红烧猪尾巴。 大猪尾巴。 糖醋排骨，这我可老久没吃了。哎呦，想不想吃饱呢？
家人们又在换脸了，这是那个肘子皮啊。那你今天吃肉吃肥的，你选。哎呀，吃肘子皮，来吃肘子皮。我天，你看这肘子皮，我天，哎呀，来来来，太有神韵了。来，我尝尝。再给你来进化，兄弟们。来来，我操，这是蛋挞炒米头。哦，来，我这蛋挞啊，有没有像我一样那么喜欢吃蛋挞的人啊？你看什么东西啊？这是精华。你看这，这是包蛋皮，看没有？这是小鸡蛋，这蛋挞里面啊，也叫那个什么什么蛋，也叫那个，我那个大的锅，辣椒烧椒吧，来，好，红辣椒、西辣椒，干嘛？够吧？够了。哎呀，这一来来，太过瘾了，好。哎呀，我先来点肉啊，好久没这么吃瘦肉了。哎呀，真的。哎呀，鸡腿啊，鸡腿，这边来瘦的，我来瘦的，来，我这块是肥的，来，干嘛？差不多我的啊。嗯，真过瘾！鸡腿，我这条小肉，大人都不能吃这个啊！不知道为什么，反正挺好吃。我感觉这个比吃的香。正宗的红烧肥肠啊，这是29.9，别人发5斤，直接5块啊。五花肉，是个大猪脸儿，
今天吃个麻辣羊头，倒上酱汁。
炖的羊腿肉，拌骨的辣椒酱。五花肉，就在下面吃。快点！Thank you.